由于家里的大公鸡日渐肥壮，老妈天天心里直发慌，就怕被人盯上一扫而光。于是叫上我爸和大舅，要给鸡换地方。琢磨来琢磨去，终于找到个安全又放心的好地方，最终让鸡住进了我出生住的房子里。哎呦，这玩意儿长蜘蛛网了！哎呀，为了这大公鸡呀，我们是煞费苦心呀。这鸡晚年得搞好地方啊，晚年得搞好地方，搞好地方。它冷，因为冷怕丢。丢不来养活了，人小老人打工，人打料，人打钱。为了这几只大公鸡，36剂都快用上了。我们决定放仓房里，这样离监控近也放心。一搬家了啊！有了监控，确实也放心了很多。之前听前院邻居说，他家养了几十只鸡，在安监控的前一个晚上，全被一锅端了。去年没安监控的时候，大舅家也接二连三的丢了一些老物件，还有心眼坏的，把大舅家门锁头眼给堵死了。回家一看，门都开不开了。如果父母在农村，真的有必要安个监控。第一，可以照看到老人；第二，还可以防止其他事。这不用吗？够不够？那钱不够，能吃多少？大舅说他想吃面条，这又张罗开始擀面条了。今天带你们尝尝妈妈爸爸牌的手擀面。老宅又准备嘚嘚嗖嗖的露一手。哎呀妈呀，软了。这擀面杖好不好？好，这擀面杖挺好。有年数的。180年了吧？那啥，100多年100多年，100大多年，这玩意儿，是不是？那么100多年了，它太……你祖爷爷传的？它太老，这玩意儿使的。3个人分工明确，打卤的、刷锅的、擀面的，这其乐融融的场景，幸福感满满呢。看老宅这2下子吧，还真以为自己是个大师呢。面圆，这他妈多，面多圆，多厚啊！那能吃那面条？面圆，我多少擀都圆。你这好像比面片条还厚。再擀，擀不了了，面蛮大。那你刚才分2波擀多好呢？做挺擀的对。成擀多费事啊！面完抛开，那你就擀开。别这嘎行吧？行。到了这点面儿啊，让我爸给整的稀巴烂呢。这面皮子整的3边4不圆的，稀里糊涂的，自己都不知道咋切了。切咋切？咋切？得亏几块啊？还得问我亏几块，我无言以对。碎了吗？这还薄，我跟平时擀这还厚还薄，还不会整，这么卷，这还薄。最终还得老妈出手啊！你就看有没有就完了。看着娴熟的刀工，就不是混日子的。擀面条，再留点吧，那留着我留着，这些留着，留着下。留会，留不了，一留就粘起来。这留这些。面条出锅。吃点过水面条。过去盆挑不挑？不行，你搞这个盆吃吧就。你搞这个盆吃，这盆适合你。太大了。啊？太大了。我会捞，我会捞。它高上炉子了。这太晚了。太满。哎呀，又的，也不少，半2碗。